易经呢，哈，易经的道理，你看乾卦，乾代表天呢，然后你看哦，有很多朝代呢都是根据这个易经呢，你看看那个金呐、女真的那个金呐、蒙古的那个元呐、来明朝那个明呐、清朝清就是净嘛，干净那个净，那中华民国那个中啊，你看跟这个易经的乾卦，你看易经八卦里面的乾卦，乾坤的乾代表天，你看表示奉天承运呢，有天命的呢，你看。专制时代那个叫君权神授的呢，天授的有天命的，你看。